给大家介绍下这款单面玻璃擦如何安装，它包含三个杆子，一个面板，一个刮条，一个操作杆。操作杆上有两个凸起的按钮，刚好对应两个卡槽。安装刮条，将金属这边对准，这样就完成了。拿起上截杆对准卡槽卡进去，再将中截杆和下截杆连接起来，这样单面玻璃擦就安装完成了。